用屁股咳嗽的绝活你们见过吗？吵死了，而且好臭哦！这天天气非常寒冷，外出回来的美伢刚准备进门，就听到了后院传来了奇怪的声音。结果走过去一看，竟然是小新这小子用他的丝袜在扮演海狮。见此，美伢开口大骂小新是不是没脑子，然后一把就将他给抱进了屋里，并督促小新赶紧去穿衣服，不然会感冒的。随后换好衣服的小新突然打了个喷嚏，闻声美伢便询问小新是不是感冒了，然而小新却表示这可能是奈娜子姐姐又在想我了吧。话说完，小新又打了个喷嚏。见此，美伢让他将额头伸过来，想试试体温，看小新有没有发烧。光测额头可能不太准吧，这边测一下吧。说的也是啊，我看一下啊。哎，傻我啊你！哎，真是的，你老是做这种事才会感冒。随后美伢便让小新自己去铺床休息一下，小新却装作浑身无力的样子，让美伢帮自己铺。然而美伢一眼就识破了小新的伎俩，一招奈娜子你来了就让小新现出了原形。当得知自己上当了后，小新又开始装成有气无力的样子卖可怜。而美伢却根本不吃他这一套，见卖惨没用，小新只好乖乖的自己去做了。到了晚上，广志下班回家，美伢便将小新感冒的事情告诉给了他。不是说笨蛋不会感冒的吗？就是因为他是笨蛋，所以才感冒了。就在这时，小新爬出来表示自己肚子饿了。美伢见状便让小新回去休息，等下自己拿稀饭过去给他吃。一说到稀饭，小新立马就来了精神，并表示要玩那个。啊，又要玩那个啊？那个爸，稀饭煮好了。每次都麻烦你了，都是因为我感冒才害的。哎呀，你这么辛苦啊！爸，不是说不要再提了吗？美伢，你也很碍眼。因为如果不陪他玩这个，他就不会乖乖睡觉。到了夜晚睡觉的时候，感冒的小新不停地咳嗽，为了不吵到家人，小新硬是捂住了自己的嘴巴。结果下一秒，吵死了，而且好臭哦！我的屁股也会咳嗽啊！随后美伢便拿来了治疗感冒的药粉喂给小新吃，然而小新一个喷嚏就将药粉全部喷在了美伢的脸上。看到这一幕，广志和小新都捂住肚子笑个不停。见此气愤的美伢便给父子俩来了一套爱的铁拳。到了第二天早上，醒来的小新发现自己的感冒已经好了，可这时旁边的广志和美伢还有小葵却在被窝里咳嗽个不停。我们好像都被小新传染了。看来我们都感冒了。真是的，不管做什么事都推到我身上，真讨厌呢。这本来就是你的错。